大家好，这里是微雨看世间，我是陈微雨。最近一段时间呢，每天都有大量的新闻，几乎每隔几个小时呢就会有新的信息更新，基本上是不做直播节目呢就很难跟得上。就像我昨天做节目，关于这个奥巴马的推文，我在录节目的时候呢，他还没有更新，等到节目发布以后呢，他已经更新推文了。这就让很多人都觉得我在发布假新闻。我首先呢感到抱歉，没有办法做到及时的更新内容。我想告诉大家呢，我会尽量的做到信息准确。如果有出入的话呢，绝对不是故意要给大家虚假的信息。那有些信息虽然没有经过证实呢，大家呢可以做出你们自己的判断。我呢只是用我自己的分析来说，比如说像奥巴马，在他没有露面以前呢，我并不认为发推能够证明他没有被捕。甚至就算是他露面了，也不能够说明他没有被捕。大家都知道孟晚舟保释回家以后呢，他的脚环上就带着电子监控设备。美国目前的这个情况呀，有很多呢也是我们没有办法确切知道的。比如有人说拜登其实已经被捕了，现在呢也带着这个脚踝电子监控设备。所以啊，对外呢就说这个脚踝骨折了，这样就穿上一双靴子可以遮挡住那个监控器了。那大家觉得这不可能吗？有人会说这是阴谋论或者是假新闻了。我对这些信息呢，其实都是持一个开放态度，因为我从来都不会以被政府证实的消息作为这个真实信息的衡量标准。往往呢，在这个平静的海面下呀，是波涛汹涌；等到海面上面出现巨浪的时候呢，海底已经是地动山摇了。其实从目前的各种迹象来看呢，美国已经进入国家紧急状态了。川普很有可能已经开始行动了，只不过是这些行动还没有放到公众的视野里，还没有到公之于众的时间。今天川普发表了一个，他说可能是他有史以来最重要的讲话。他在这个讲话中否定了这次选举的合法性，说是一次前所未有的选举舞弊。巨量的舞弊证据证明，民主党人通过多米尼投票机来改变这个投票结果。川普总统描述了那些难以令人置信的舞弊手段，甚至用一个图表来辅助的说明这个选举是多么的荒唐。他说，疫情只是他们制造选举舞弊的一个借口。实际上，从他2016年当选总统开始呢，这些人就在想尽各种办法把他拉下台。通俄门事件中，穆勒动用了4800万美元纳税人的钱，给他下了2800多份法院传票、500多份搜查令、200多个命令、500多个目击证人的调查，花了2年半的时间来调查川普总统。结果呢，什么都没有发现。川普总统的朋友说，他们这么调查都调查不出来什么，川普总统应该是全地球最干净的人了。川普还表达了，因为他代表的是美国人民，但是那些想拉他下马的人不是为了人民，是为了中饱私囊。不能够再允许这些人窃取美国人民的选举，不能够再允许这些人破坏美国的法律和宪法。对川普总统的这个讲话，我的理解呢是，这是川普总统正式宣布这次选举结果无效，已经有海量的铁证证实了这次选举舞弊，这是犯罪。川普总统在寻求更多美国人的支持，他要制止这样的事情发生，他要维护美国的选举，保护美国宪法。我们知道，在一场战争开始之前呢，一定要声明战争的意义，为了什么而战。只有真正的是为了人民的权利，真正的是为了维护美国的宪法的正义之战，才会顺天意得民心，才师出有名。川普向人民表明他将要采取行动和他为什么要采取行动，同时呢，也是对美国人民的一种呼吁，希望美国人民能够站出来维护美国的法律。事实上呢，已经有越来越多的美国人民已经觉醒了，大多数的美国人都是爱国的。今天下午，鲍威尔和林伍德律师也在乔治亚州举行了将近1个半小时的新闻发布会。我看了直播，现场的气氛呢，真的是非常的感人，有很多爱国的美国人聚集在一起，表达他们保护美国的愿望和决心。他们在一起唱国歌，一起祈祷。鲍威尔律师含着眼泪演讲，说这个国家是属于美国纳税人的，人民有权利决定要什么样的政府。林伍德律师也激动地表示，中共的国有企业拥有多米尼公司70%的股份，
共产中国在背后干预美国的大选。我们人民所有的爱国者要站起来捍卫我们的国家。很多人都对这次美国大选感到失望，对美国的民主制度感到失望。但是塞翁失马焉知非福，我现在呢越来越看到这个事情给美国带来的将会是一次彻底的修正。美国人民会在这次灾难性的选举之后重新唤醒对神的信仰，对美国宪法的捍卫。大家有没有听说过美国建国先父乔治·华盛顿的3个预言？华盛顿将军的3个预言描绘了美国重要的3个时期发生的大事。前2个预言呢已经发生了，而第3个预言有人说现在正在发生。华盛顿将军在1777年美国独立战争的时候经历了几次战败，撤退到了弗吉谷，并且决定呢在那里过冬。可是那个寒冷而漫长的冬天让缺衣少粮的士兵们经历了最黑暗的冬天。华盛顿将军常常在丛林里祈求神的帮助。有一个阳光灿烂的下午，他独自在房间里，内心焦虑地处理急件。突然间，他感觉到有人在他的房间里，抬头一看，一个天使一样的美丽女人在他的跟前。一种神秘的、不可抗拒的力量控制着华盛顿将军，指引他看到了一个景象。在一片辽阔的平原上，分布着世界上所有的国家，欧洲、亚洲、非洲和美洲。大西洋的波涛在欧洲和美洲之间翻滚，在亚洲和美洲之间横亘着太平洋。一个神秘的声音对他说：“共和国之子，好好学着点。”一个黑暗神秘的天使漂浮在半空中，在欧洲和美洲之间。他用手掌把海水舀出来，用右手往美洲洒了些水，用左手往欧洲洒了些水。立刻，一朵云从这些国家升起，汇入大海中。乌云向西移动，直到把美洲包围在它那浑浊的沟壑中。每隔一段时间，一道尖锐的闪电就会穿过乌云。华盛顿听到了美国人民令人窒息的呻吟和哭喊。天使第2次把海水从海里舀出来，又像先前一样的把水洒出来。然后乌云被拉回了大海，在大海汹涌的波涛中，乌云消失了。这是华盛顿将军看到的第一幕。接着呢，他看到了第2个画面。他第3次又听到了那个神秘的声音在说：“共和国之子，好好学着点。”他把目光投向美洲，看到村庄、城镇和城市一个接一个的拔地而起，直到从大西洋到太平洋的整个陆地上都点缀着他们。这个神秘的声音又说：“共和国之子，世纪末将至，好好学着点吧。”这时，那个黑黝黝的天使把脸转向南方，一个不祥的幽灵从非洲向美洲走来。居民们立刻摆出战斗的阵势，互相攻击。当他继续往前看的时候，他看见一位光明的天使，他的额头上有一个光明的皇冠，皇冠上刻着联邦的字样，还举着美国国旗。他把国旗放在分裂的国家之间，说：“记住，你们是同胞。”顷刻间，居民们放下武器，再次成为了朋友，团结在国旗周围。第3个画面出现了，华盛顿将军再一次听到那个神秘的声音说：“共和国之子，好好学着点。”于是，那个黑影天使把一把小号放到他的嘴边，清晰地吹了3下。他从大海里取水，洒在欧洲、亚洲和非洲。这时候，华盛顿将军看到一幅可怕的景象，浓密的黑云从这些地方一个个升起来，很快就合为一体了。在这一大片土地上闪烁着一种深红色的光，成群的人武装着，他们随着云的移动，从陆地上走，从海上走，到美洲来。整个国家被这大片的云所笼罩着。然后他看到这些庞大的军队摧毁了一个个县，烧毁了村庄、城镇和城市。他听到大炮的轰隆声、刀剑的撞击声和千百万人在殊死搏斗中的呐喊声。那个神秘的声音又说：“共和国之子，好好学着点。”当声音停止的时候，
那个黑影天使再一次把小号放到了嘴边，吹响了令人恐惧的一声。刹那间，成千上万个太阳般的光芒从他的头顶照射下来，把笼罩在美洲上空的乌云刺穿，撕成了碎片。与此同时，那个头顶闪耀着联邦光芒的天使，一只手拿着美国的国旗，另一只手拿着剑，在无数白色的精灵的陪伴下从天而降。这些精灵立刻加入了美洲居民的行列。这些快被打败的美国人再次鼓起勇气，把支离破碎的队伍合起来了，重新开始战斗。在可怕的冲击声中，华盛顿将军又一次听到了那个神秘的声音，说：“共和国之子，好好学着点。”当声音停止的时候，黑影天使最后一次把海水洒在美洲大陆上，乌云和他带来的军队立刻退却了。这片土地上的居民获得了最后的胜利。那些村庄、城镇和城市恢复了原本的样子。光明天使把蔚蓝的旗帜插在人们中间，大声喊道：“只要星星还在，只要天还会把露珠滴在土地上，我们的联邦永存。”他从他的额头上取下刻着联邦的桂冠，把它放在旗杆上，人们跪下来说：“阿门。”这时候，那位神秘的访客说：“共和国之子，你所看到的可以被解释成这样。共和国即将面临3个危机，而最可怕的是第3个，整个世界联合起来也无法战胜它。让每一个共和国的孩子们都学会为他的上帝、为他的土地和联邦而活。”这就是华盛顿将军遇到的一段神迹。1859年，这段他口述的故事第一次出版。大家应该听出来了，第一个故事预言了美国的独立战争，第二个故事呢，预言了美国的南北战争，而第3个故事是不是正好就对应着现在正在发生的这一切呢？从亚洲、欧洲、非洲聚集到美洲大陆的乌云，让美利坚合众国遭受着巨大的苦难。那深红色的光就代表共产邪灵，城市被烧毁，美国人民被击败。但是一个头顶着联邦光芒的天使，带着无数的白色的精灵从天而降，重新给美国人民注入力量，最后取得胜利。我们可以从这个预言里面看到什么呢？第一个，这里面有预言到川普，就是那个小号的英文呢，就是 trumpet， 就包含着川普的名字。第二个呢，就是这个危机非常非常的大，整个世界联合起来都无法战胜，最后要取得胜利，唯有让每一个共和国的人民都学会为了他的上帝、为了他的土地和联邦而战。也就是说，回归对神的信仰，将获得神的力量，信仰和爱国将是胜利的法宝。在这段预言里面呢，我们还看到美利坚合众国将会得到神的护佑，永存于世，这就是美国未来的命运。华盛顿的第3个预言现在正在一点点的实践。现在美国人民越来越觉醒，正在走出来，向神祈祷，然后尽力去做所有能做到的，不论是捐款、给议员写邮件，还是去参加爱国者的游行和聚会，去签名请求川普总统行使反叛乱法。这些美国爱国者在行动了，我相信这就是践行正义之道。微语看世间，我们明天见。